客至，唐·杜甫。舍南舍北皆春水，但见群鸥日日来。花径不曾缘客扫，蓬门今始为君开。盘孙世远无兼味，樽酒家贫只旧醅。肯与邻翁相对饮，隔离换取尽余杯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草堂的南北绿水缭绕，春意荡漾，只见鸥群日日结队飞来。长满花草的庭院小路没有因为迎客而打扫，只是为了你的到来，我在草门首次打开。离集市太远，盘中没有好菜肴，家境贫寒，只有陈酒招待。如果肯与邻家老翁举杯一起对饮，那我就隔着篱笆将它换来。